副总，你才刚接手国外的家族企业，为什么现在又执意回国和信任这家小公司谈合作？因为爱情。嫣然，我回来了。从始至终，我们两个都只是合作关系，是你自己不行。大姐。你会原谅我吗？这次是跟全球500强的企业富士集团合作，新任掌舵人仅用了3年，就将富士集团的业绩翻了10倍。只要你们能拿下这次的合作，每个人年终奖翻倍。嫣然，听到了吗？年终奖翻倍，这样我们又能买好多好多东西了。等等，富士集团，该不会是……这世上怎么可能有这么强的生意？不懂道。他还真是你前男友傅行健啊！我和他早就没关系了。阿姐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分手了。什么？安妮要出国了，我要跟着一起去。这张卡你收好，就当是我跟你的全部赔偿。以后再有联系。输过一次就算了，我再也不会犯贱去喜欢一个根本不爱我的人。副总，这2位呢是我们公司非常优秀的项目经理，都有丰富的项目经验。您看，要不要从他们当中选一位当您的项目负责人？他不会选你吧？不会，他巴不得离我远点，怎么可能选我呢？那就林经理吧。周总，我手里还有其他项目没有完成，我怕没有办法兼顾。这个项目您还是找别人跟进吧。副总，我愿意接受这个项目，我有信心能够做好。既然贵司没有人力，保证执行。哎，副总，嫣然，你把你手上的工作全部交接给别人，从今天开始，你全权负责副总的项目。我的姑奶奶呀，你就当救我这条狗命吧，算我求求你了啊！好，那就请副总多多指教。好啊，那就请林经理明天来我公司一趟，谈一下详细的合作计划。好的，副总。林然，你怎么这么紧张？会还喜欢傅总监吗？我可不会那么不要脸的上赶着给王宁当替身，而且我早就不喜欢他了。也是，反正你现在也有男朋友了。我脸上有金子。不是，是你好看的让人来开眼。肤浅。5年了，就算还再见林楠，也该淡了。我怎么能奢望他在原地等？副总，这是我们根据您的需求制定的工作方案，请您过目。你男朋友对你好吗？这是我的私事，好像不需要跟副总您汇报吧。我今天来是来汇报工作的，如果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嫣然，这些年你销声匿迹，让我厌倦，你就是移情别恋去了。副总，我为什么不能移情别恋？难不成跟你分手之后，我就成了小活寡？当年其实当年的事已经过去，我现在有新的身份，还请副总尊重。项目书您先过目，有什么问题随时联系我。Surprise！ 我提前回来可以过情人节了，惊不惊喜？别闹！你也坐了10几个小时飞机内了嘛？林冉，真的是你！那这么多年你去哪儿了？我和阿姐联系不上你，都担心死了。哎，对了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们公司和富士集团有项目合作，是来找副总和我们座谈。这么巧，毕业这么多年，我们居然又重逢了。这样吧，
为了庆祝我们晚上一起吃饭，我把徐焕然和姚谦都叫上。我公司还有事儿，就不去了。哎呀，不要嘛！今晚是我的接风宴，你得来。嫣然，今天汇报工作，辛苦。今晚我请客，免得周总说我苛待。好吧。大姐，坐。宁宁啊，之前怎么求你都不肯？阿简刚回来没几天，你就屁颠屁颠跑过来了，怎么夫唱妇随啊？许焕然，别瞎说。这次回国你不就是奔着双方见面？都传遍了。哎，你俩什么时候定？去吧。再胡说就跑不出去了。焕然，8字还没一撇呢，先不要胡说。林冉，这些年你都去哪儿了？工作赚钱，照顾奶奶。大学的时候，你就同时打好几份工赚钱，连饭都舍不得吃。奶奶还好吗？挺好的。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我公司还有事儿，就先走了。我自罚一杯。嫣然，我送你。我的脚，你好，怎么了？啊，扭到了！阿姐，我的脚好痛。副总，你还是送姚小姐去医院吧。嫣然，你阿姐，你别走。不会喝找什么钱喝？不知道自己一杯倒啊？不用，嫣然，你放我下来，万一被姚宁看见怎么办？我跟姚宁什么都没有，别听徐焕然瞎诌。敢怒不敢忍。 이렇게 멈춰서서 바라보죠 그대 맘에 나들어가지 못한다 알죠 운명처럼 난내 그대죠 같은 맘이란 걸 잊지 陆行姐，陆行姐，是我。嫣然，你现在还喜欢傅行姐吗？不行，这辈子最讨厌就是不行。走开，混蛋，走开！将我视而不笑，装小一道，把自己行姐，为什么总是欺负我？欺负我，好讨厌！放我嫣然，忘，你别哭还是现在忘，我都不敢去想。醒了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昨晚是我送你回来的。你在这待了一晚上，我衣服也是你换的？是你拉着不让我走。至于衣服，又不是没看过。姐，放心吧，除了换衣服，什么都没做。那个昨天晚上实在不好意思，喝多了，脑子不清楚。谢谢你昨天晚上，要不我请你吃饭。好啊，周一晚上四季府。四季府，人均2000。好。
喂，阿简，你在哪儿？我有事儿找你。打电话去你家，管家说你不在。我在公司。林然，我这么说，那是因为副总，您没有必要跟我解释，我都明白的。您放心，我也跟姚小姐多做好事。是不是应该说林小姐是怎么知道？副总，这些都是我应该做的。要是没什么事儿，先出去，我要换衣服。对，后续姚宁会加入项目组。姚宁加入项目组，他研修的学位，毕业论文需要有社会实践，你帮着带带他。原来是为了他研修的毕业论文。抱歉啊，副总，这件事儿我可能没有办法做主，我需要向周总汇报。我已经跟周学了。OK 啊，既然周总同意，那我也没有意见。我这么做，那是因为副总，没有必要向我解释，可以出去。别走了，我送你吧。不用了。关于姚宁进项目组的事儿，可能需要在合同里加上关于人员派遣的条款。今天下午我会再去复审一趟。副总，公交车到了，您留步。副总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林小姐，让姚宁加入项目组是为了保护她，防止她再背地里恨林小姐，所以才放在眼皮底下看这样？即便是我现在说了，他肯定也不会相信。啊，对了，姚宁的报复心太强，掌握人都看着他。你是知道我在复试上班，特地来找我的吧？可是你松手！你们在干什么？副总，就是我女朋友今天特地来找我，太激动了没忍住。副总，我们这就走。他是谁？好像是 HR 从其他公司挖过来，代码能力不错，派人跟我查清楚。详细点。是。松手！冉冉，你不是特地来找我的吗？你想多了，我是来工作。冉冉，我最后再说一遍，我们已经结束了。奶奶是我的命，从你妈妈对我奶奶百般羞辱的时候，就注定我们不可能复合，永远不可能。副总，这是何炳个人信息。他在见面相亲。对，他跟丽冉现在是什么关系？曾经是男女朋友关系，都准备订婚了，但是男方家长好像对林小姐不是很满意，都闹到他奶奶那儿。哦，他奶奶还因此进趟医院。最近何炳误产了林小姐复合。盯紧他，要是他再敢纠缠丽冉，做出什么伤害他的事儿，立刻告诉我。是。副总，你胃病又犯了，我送你去医院吧。没事，我有药。一会儿林冉是不是要来公司？哦，对，说是有项目跟你汇报。让他先回去吧。那我先送你回家休息啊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回去。你留下来等他。何敏的事儿，惦记点。明白。林小姐，副总胃病犯了，回家了。那个，我这边有事忙不开，你替我把药送过去，地址我发给你了，记得替我照顾副总。哎，易助理，副总之后应该不会找我算账吧？林冉，你怎么来了？易助理让我来给你送药。一鸣这小子，副总，药。你没事吧？要不要送你去医院？没事，老毛病了，吃药就行。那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走了。等等，陆姐姐，你没事吧？没力气，我进去。
你能帮我解开领带吗？勒得我有点喘不过气。我会解领带。之前不是谈过男朋友吗？没帮他解过。我教你。先动这个，再接着吧。我一会儿想洗个澡，你能等我洗完澡再走吗？我摔倒在浴室。林然，忘了拿浴巾。你怎么不把自己忘了？你要是再落东西，我就……你救什么？父亲姐，你干什么呀？这样会别人误会的。误会？误会什么？被你的女朋友或者未婚妻什么的看见。你想多了，我既没有，也没有为你想。那姚宁呢？我跟他其实就只是我们俩。副总，你的事我不想听。我们人情两气，互不相信。人情两气，你不信？如果你不信我，明天就是姚宁的婚礼。副总，我们5年前已经分手了。至于你有没有女朋友，是不是姚宁，都有。林然，也就这么巧。凭什么绕不开翻不过的上下？有些远方让风代替我们抵达。我真的不愿意再给你一次机会了。那句话希望有人听过的。姚宁怎么回事？5年前父亲姐就为了他跟你分手，现在居然还要让他见相了，根本没考虑你的感受吗？甲方金主爸爸能满意就好，你居然一点都不生气啊！只要能完成它，咱们的年终奖就能翻几番。我又不是傻子，怎么会跟钱过不去？林然，今天我生日，晚上阿姐要陪我庆祝一下，你也一起来吧。生日快乐！我很抱歉，我今天晚上有事儿。可我很希望你来呀，阿姐也说啊，让我一定要请你。当年的事儿，你不会还在生气吧？靠，你傻逼！可是我今天晚上真的有事儿。没关系，如果你有空的话，一定要来啊。你今天不是要去墓地？那件事你真的不打算告诉他吗？和他没关系，没必要说。怎么没关系？罪魁祸首就是他，傅行简这个渣男，一回来就对你死缠烂打的，口口声声说爱你，现在就陪姚宁那个贱人去过生日。放心，5年前我就已经彻底清醒了。现在傅行简在我眼里只是一个陌生的甲方而已。对，全世界男人死光了，咱也不要。林冉，好漂亮，这是给我的礼物吗？不好意思啊，这不是给你的。林冉，你该不会是因为不喜欢我，不想参加我的生日会，所以才借口有事儿的吧？你想多了，我是真的有事儿。林冉，这是宁宁回国后的第一个生日，连阿简都推掉应酬来参加，你有什么事不到我推？林冉，没什么特别重要的事，就来吧。不好意思，很重要。林冉，我是真心邀请你的。
嫣然，嫣然，你怎么了？我只想邀请你参加我的生日会，没想到竟然……这样吧，我赔你一个全新的，你别生我气了好吗？哎呀，林然，你别剪了，我的生日会要开始了，我们一起去切蛋糕吧。滚！少在这假惺惺的。你冉就是个推搪，姚宁都已经跟你道歉了，还想怎样？他哭了，我就要原谅他。对，她是姚家千金，是你们的小女主，你们不知道关我什么事？凭什么要求我原谅她？姐，我真的不是故意的。这次你真有点……如果你觉得我过分，那就麻烦副总带着你的未婚妻离我远点。别碰我！而且，这样该不会真生气？林冉是不是疯了？惊破袜至于吗？我们走吧，别理他这种人了，别耽误你们的生日宴。你好，请问这个瓷娃娃还有吗？我想要个新的。很抱歉，这是客人私人定制的，没有新的了。定制的？是的，这位客人是我们的老顾客了，每年这个时候都会来定制一个，还是他自己设计的图纸。已经好几年了吗？是啊，听说还是专门为他死去的孩子设计的。说什么？他死去的孩子？你说什么？他死去的孩子？听说他前几年掉过一个孩子，从那之后他每年都来。什么时候开始的5年前吧。5年前。好像是在城郊的那个墓地里。起来！阿姐，嫣然，对不起，我回来吧。宝宝，对不起啊，妈妈不小心把给你的礼物弄坏了，回头我再补给你一个，好不好？青年人，是谁？这些瓷娃娃又是怎么回事？收生我们的孩子，是不是我们的孩子？是。父亲节，我这个回答，你说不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拿着我的孩子？你有什么资格质问？当年是你为了姚宁跟我分的手，你真的配吗？医生，他怎么样？双亲过度引起的流产，IC 等你。父亲节，我恨你。父亲节，我们5年前就已经结束了，以后也不会有任何关系。愉快的风，就算被岁月压过，过往的云朵，随着死亡，燃烧在梦中平行的宇宙，回忆把我，孤独是枷锁，你拥抱着我就挣脱，抓紧。我配。
痛苦人生，因为我想分手的粉末，是当下的我。到谁呀？朱婷，求你告诉我，5年前我离开的时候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还真以为孩子是林然打掉的？王八蛋！孩子是你当时和他提分手之后，他伤心过度才没的。这么你都实在是怎么熬过来的？喂，朱婷，林然，傅检检刚才来找我了，他有可能会去找你，你小心点。好，我知道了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你不告诉我？孩子是因为我走后，你伤心过度流掉的。 아무 말 없이 조금씩 묘한 마음 불어온다.但是都已经过去了，我已经不恨了，但我也没办法原谅你。等项目结束，我们之间就不会再有联系。还请副总不要再来打扰我，请回吧。 你不让我要，那是幸福，让它替我打。如果懂了我的代价，不能给我的心完全给他。什么？阿简去找了李冉？5年了，你还是这样阴魂不散，我不会让你抢走阿简的。林冉有个前男友叫何炳，给我查他。喂，周总。林儿，我爸在家摔倒了，我现在还在临市，你能帮我过去看看吗？老周总，好，我马上过去。爸，你没事吧？要不是林然赶到了及时，老爸这是老糊涂啊，今天就交代。周总已经检查过了，医生说是因为摔伤伤到了腿，需要静养一段时间。周伯伯，以后可不能排上排下了。林然，谢谢你及时把我爸救过来。不过，富士集团那个项目应该是赶不过去了，你去跟副总沟通一下项目问题吧。好，周伯伯，那您好好休息，我改天再来看您。好，好。爸，你看什么呢？哎呀，林然的孩子呀，我是越来越喜欢了。你赶紧把他追到手，有他呀做你的左膀右臂，我和你妈呀都放心。爸，你胡说什么呢？林然是我下属啊！别藏着了，你是我儿子，你的心思我还看不出来。看林然的时候啊，眼珠子就要掉出来了。下属怎么了？有谁规定下属不能娶回家当老婆啊？你敢说你不喜欢林然？我看林然好像没有那个。废话，你天天摆着老板的样，他能对你有什么想法？我告诉你啊，你要是再犹豫，林然早被别人给抢走了。呀，爸，死命令，赶紧把她娶回家，给我当儿媳妇儿，不然的话，过年就别回来了。你个狐狸精，竟然又来勾引我儿子！我早就看出来，你不是什么好货色，没背景，没家世，凭什么高攀我儿子？你呀，
给我去死吧！你是什么人？敢在富士大厂拿刀？西装革履的，你是这婊子的姘头吧？没想到啊，你个穷丫头，还竟敢脚踏两只船，高攀我儿子不算，还找别的男人！闭嘴！你要是再敢多说一句废话，我就立即开除合并。你是谁呀你？啊，一个姘头，还敢说话这么嚣张？告诉你，我儿子呀，可是被富士集团花大价钱请进来的，他的年薪呢，一年好几十万呢。是吗？黎明，把他带下去，送去警局调查清楚。至于合并，立即开除。是。没事，公子。他是谁呀？这么嚣张，你们不管管？他就是富士集团的老板，你说他有没有这个资格？什么？傅先生，我没有。我知道，我相信。疼吗？我没事。知道吗？问清楚，他闹事的原因是说何炳最近非常不正常，不仅早出晚归不着家，而且每天都喝得酩酊大醉。昨晚还在酒馆里跟人起了冲突，起冲突的原因，因为对方说了一些对你不利的话，他为了维护你，却对对方大打出手，两个人都闹到了警察局里。最后是他妈交赎金给他赎了出来，最后回到家还吐血送到了医院。那何炳现在怎么样？你很紧张啊？当然，神命关天。你还喜欢他？不管我喜不喜欢他，我都没有办法做到对人命的漠视。而且，这好像都没有什么关系。还没什么大事，完全恢复需要一些时间。如果你想要报警，我可以陪你一起去整治。何炳爸爸早逝，就他妈妈一个人。现在何炳重伤住院，如果我再报警的话，何家得散。我不打算报警。丽然，不报警，你就这么放着？你就不怕他再来？还是说，对这个何炳还是纠结？副总，这是我的私事，对你们富士集团造成的困扰，我很抱歉。给我点时间，我会自己解决。丽然，你就这么想跟我划清界限吗？一会儿你先跟我回家，在事情没有澄清之前，你最好哪都不去。西城最近这些年风雨，好不容易出现了爆炸新闻，那些不灵，说不定早就把你家给围堵。这件事情，一鸣，你去帮我买一些女生用的洗漱用品，多买点。怎么出来了？不是让你好好休息吗？我想，我还是去卓婷那边比较好。丽人，你确定去他那儿会比在我这儿好？说不定你也会连累他，被记处招子。丽人，我有个提议，要不要听？直接联系何炳，让他妈公开解释事情经过，并向我道歉。如果他不同意，那咱们就报警处理。反正监控在我们手上，就算把事情弄大，也会是他们的事情。何炳受伤，我怕他承受不住。林然，对别人心狠，那就是对自己心狠。
还是说你还在对他余情未了？够了，副总，我很感谢你的帮忙，但如果你想因此羞辱我，我宁愿不要你。提和秉就是污蔑，我在你眼里就这么不堪吗？你弄疼我了。和秉在背着你相亲，对方是公务员，家庭、工作、背景样样比你强。在和平母亲眼中，满意的不得了。如果没出这种事情，说不定年底就会领结。在他妈眼中，你配不上。阿姐，大家你别走，我已经。你的身份配不上，更配不上夫家。有一种悲伤。不行，姐，用不着你在这提醒我身份卑微，配不上你们这些红娘。别忍，你冷静点，我根本没有瞧不起你的意思。我只是想告诉你，何秉他不是这种人，他一边求着你如何，一边在外面相见，他只是把你当备胎。赖嘴，跟我又有什么关系？他又不是我男朋友。真的？真的假的与你无关吧？阿简，我是宁宁，你快开门呀！阿简，你在吗？阿简，我要进来了。不行，莎莎原本是导演上，你这关乎我哥父亲彩的关系。阿简，你干嘛拦我？你怎么有我家钥匙？找徐焕然拿的呗。谁允许？阿简，你刚刚给一鸣打电话，我在旁边都听到了，这是他买了，让人给送过来的。这里面全是女生的东西，居然还有这个！阿简，你是不是有别的女人了？谁允许你拿我东西了？阿简，居然凶我！以前不是这样的。以前是以前，现在是现在。我警告你，以后你再敢随便打探我的隐私，你别说姚千了，就是整个姚家都保不了你。钥匙给我！这是府家，不是你们姚家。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你过来。出去！出去！里面藏的女人肯定是林冉。大学的时候就趁虚而入和阿简在一起，还是这么有手段。林冉，阿简从中学的时候就开始喜欢了你，不过就是我的替身，你凭什么和我争？林冉，你就这么不想跟我有关系吗？林冉，林冉，你干什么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张本事，还学会逃跑？谁教你？我这是为你着想，要是被姚宁看到，我们怎么解释？解释什么？我跟姚宁没有任何关系。你当年那么喜欢他，为了追他跟我分手只许国外，你现在说不喜欢，说没关系。我知道我现在说什么有关系。所有的事情，我会用行动证明。事情我来处理，在没有解决之前，你必须跟我待在一起，否则我就取消跟希软。你用项目威胁我？
你是项目主任副总，你觉得出了这样的事情，要是不平息，能不受到影响？你想怎么做？明了，现在立刻联系媒体跟记者，让何炳的母亲今天务必公开道歉，否则我就告他寻衅滋事和诽谤。小生过来。不用。林冉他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是小扭伤。我带你去医院。周总，没想到周总还真是体力下手，只是不知道周总是怎么知道林经理要来。是我让周总来的，不想继续跟副总。副总，我相信李然，今天爆出的事儿肯定不是真的。等我调查清楚，我一定会给副总一个交代。小心！不好意思啊，周总，公司的事儿我真的很抱歉，不过我会解决的。林然，我担心的是你，而且我相信你。谢谢周总。我有个朋友可以吃下热搜，你这2天一个人可能有点危险，不如……周总，送我去卓婷那儿吧。好。林然，何炳他妈公开道歉了，热搜也都撤了，快看。这母子俩可真是极品哈，居然敢去富士集团闹事毁你前途。不过这次傅行姐倒是挺给力，居然连夜召开了新闻发布会帮你澄清呢。你说什么傅行姐？是啊，富士集团官方号已经公开置顶了说明信和视频呢。周总，热搜是你找人撤掉的吗？我朋友还没来得及收手，听说是富士集团同意无关。你怎么了？这个表情，傅行姐帮你不好吗？她位高势重的。再说了，她本来就是欠你的，也该还了。他不欠我的，他这么做只是出自愧疚罢了。但我不需要他的愧疚。对，狗男人，我们不需要他。考虑到项目开发进度，现要求贵公司相关人员驻京开发，住宿由富士集团统一提供，下周1开始。副总，之前沟通没有提过驻京开发的事，现在临时提出这个要求，我们内部很难协商。合作需要，老板您必须帮我说说吧。副总，公开道歉还有撤热搜的事，谢谢您。如果您不嫌弃的话，我想请您吃个饭表示感谢。当然，如果您没空的话，有空就请林经理一个人。副总，你今晚要注意。副总，您可以先点菜。我没记错的话，这顿饭还是之前我送林经理回家的时候请的。现在改成2顿饭一起请了。如果副总你想吃的话，我可以。阿简，林冉，你也在呀？你和阿简在一起吃饭吗？是。哎呀，我好饿呀，可不可以和你们一起吃饭呀？当然可以啊。那就好，没事，我那边阿简我买单就行。我去接林吧。林冉，那个新闻我看了，你那个前男友实在是太过分了，他怎么会这么说你的？我看了都要生气。没事吧？没事儿，反正他妈妈也已经公开道歉了。是啊，我就和阿简说，诚信费这种事儿不能慢，赶紧让他帮帮。他刚开始还不乐意，被我骂了才肯点头。原来他是因为杨宁才帮的。林冉，5年前那件事儿是我和阿简对不起你，
他是为了和我出国才跟你分的手。已经过去了，现在我跟副总也只是甲方和乙方的关系，还请你不要多心。林冉，你真的不怪我们了吗？你不知道这些年阿姐过得有多愧疚，她老是觉得对不起你。你要是能原谅我们，那就太好了，我们还是朋友，是不是？那我和阿锦订婚的时候，你会祝福我们的，对吧？祝你们幸福。没人。他说你这出息了。阿姐，快坐吧，我点了你最爱吃的菜。阿简，阿简，别让，别让你能不能放开！别让。别碰我！姐居然亲了林冉！到了。怎么带我来这儿？我要回家。你又没告诉我你要去哪，所以就带你。我住在哪儿，你清楚？上次你还告诉我一个小地址。怎么，要帮你啊？里面洗漱都有，水是新的，都是上次煮的。林冉，禽兽！林冉，林冉不是你想的那样，这是一名生死本，白球真不是我让他买的，是他自作主张。怎么把这东西给忘了？我愿意。林冉，这个小三，阿姐是要和我结婚的。林冉，我喜欢的人一直都不是你，我爱的一直都是你。是的，是的，是小三，是小三，我不要跟你神仙相遇的，林冉，是小三，我不要跟神仙相遇的，不是林冉。你怎么进来的？我有钥匙。坐吧。谢谢。太晚了，我要休息了。副总，您请回吧。你一个人睡，我不放心。你睡吧，我什么都不会做的。不行，姐。明天项目组就要正式入进富士集团的主场了。你要是再不睡的话，明天也有精力能够跟好项目。
你好，哇，项目住场景居然给我们安排了5星级酒店，富士集团果然财大气粗啊！每月还有额外补贴，这福利简直了。是的，房间怎么分配呢？除了李然姐单间以外，其他人都是2人一间。那自己住单间，咋那么突然间？李然姐是项目负责人，你是吗？原来项目负责人就是我，但离然走了狗日的，恰好被副总点到挖。谢谢林经理。你的，谢谢林经理。我也要升级单人间，给我升级成单人间。您好，这边升级成单人间，多出来费用是需要自己承担的。自己承担就自己承担。林然，我这会儿没迟到吧？小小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说项目组要住在这里，我也搬过来和大家一起住。小小姐，其实可以不用点。不行，我不能搞特殊，不然阿简会很难办的。我不想让他为难。那房间啊，房间就不用了。阿简怕我睡得不好，特意额外给我留了间总统套房。哎，林然，那天吃完饭，你和阿简是又碰到了吗？没有，自己打车回家。满嘴谎话，捉风情歌。那晚在车里的分明就是他。还没进项目组的时候，就投射了梁经理你的实力，和林冉不相上下。这怎么他就成了项目负责人，你却只能给他打下手？还不是靠身体上的位，谁不知道他经常往周总家里跑啊？前段时间还是被他那个前男友的妈妈闹到了复试，他是小三。要不是公司为了项目保他，早都不知道死哪儿去。天哪，原来是这样！我就说，以梁经理你的实力，怎么可能选不上？真是太恶心！不怪林冉那个贱。我还听说，她那个前男友可是对她念念不忘，上次在酒吧还因为林冉打了别人。要是他们能复合，说给梁经理，谢谢姚小姐。丽然姐，怎么了？丽然姐，有陌生男人敲我房门，我害怕。陌生男人？你跟酒店前台反映了吗？说了，但是我还是害怕。今天晚上我不敢一个人睡。不然你今天先跟我睡，等明天跟酒店前台反映之后再换房间。真的吗，丽然姐？谢谢你。没事，进来吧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这有点乱，我先收拾一下。没关系的，丽然姐。丽然姐，我在这儿睡已经是打扰你了。谢谢啊。困。林冉，你处处压我一头，是你逼我。上来吧，林冉在1008房，已经在等你了。林冉姐，好好享受吧。和平了，和平了，你怎么在这？林然，我爸闹的事我知道了，是他不对，我骂过他，以后再说吧。林然，你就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是真的喜欢你啊！哎呀，你给我清醒点，放开！李婵，
在一起那么久了，你连碰都不让我碰一下。要是你早就从了，我爸早就同意我们在一起了。不，这样我也这样。今天晚上你给我，我爸就再也没有理由反对我们了。救命！救救我！救救我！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。救救我！扶你起来！谁敢打老子？副总，来人！我错了，副总，副总，我错了，副总，副总。林然，你怎么了？他居然敢给你下药！行了，别咬了。人家有事怎么了？不行，这样伤身体。别咬了。没关系。 忍着点儿，我去给你叫医生。 내 맘이 그대에게 빠져버렸나 依然， 내 맘. 我拿手在原来的好分手。依然，没有别的，别怪我。 你向我坦诚，猝不及防令我快相信，完全默不作声，如一万暗三分，等着你过问。该死，我怎么会跟他？ 我说声谢谢就走。回我消息，要么我现在报警。你平安到家。小没良心的，真不让人省心。昨晚让你查的事情。 那小子算是废了，下半辈子不能人道。不过何炳说是有人让他去的，人我已经找到了。副总，您看要不要当面审？把他带回来。副总，人我带回来。副总，副总，求你救救我，副总！救你什么？我不知道。 他们绑架我，副总，不认识他们，我真的不认识。是吗？看来我有必要帮你提一提。水里面加了东西，东西从你房间里搜出来的。副总，还不认？为
什么？为什么？因为林冉吗？为了他就要报复？凭什么？我身材比他好出10年了，可你却样样不正，不服气。这么也配和他相提并论，撬开他的腿？不要！福德，求你放了我！你以为你报复了我，林冉就没事吗？昨天晚上，你经脏，就是个婊子。他没脏，可你定脏。我走，放走！你要干嘛？不要过来！啊，昨晚跟姚家聚餐你没来，我们两家的意思是，既然你跟姚宁都回国了，也应该尽快的把婚事定下来。妈，不需要，我现在只把姚宁当妹妹看，让她接吻傅氏的项目组，已经算是给他们姚家面子了。跟她结婚，不可能。你这是什么话？姚家跟我们门当户对。副总，周总带着卓小姐在外面，说是来汇报项目进度。周雪、卓婷，别让他说是请假回老家了。回老家？少爷，你来了，我在这等你好久了。我奶奶怎么样？好着呢，能吃能睡。哎呀，奶奶真是的，我特意叮嘱她你要来看她，让她别睡。结果你看还是睡着了。没事儿，老人家睡得早，让他睡吧，我改天再来。水可忘了。老东西，天天躺着不能动，还要人伺，这安眠药都吃不死，是烦死了。奶奶，你在干什么？没事吧？你刚刚在做什么？你分明是虐待！哎呦，林人，你说什么呢？我只是帮他活动筋骨，他一直躺在这床上，身子会僵。活动筋骨，全把我奶奶扔在地上，然后你在他身上。还有，奶奶身上淤青，你怎么解释？现在就报警。安眠药是给我吃的，又不是给我儿子晚上睡不着觉。我要说是给我奶奶吃的。你不是说偶尔吃吗？那怎么吃上6年？你当我是傻子呢？我就是给你奶奶吃安眠药，怎么了？她整宿不睡觉，又吵又闹，烦死了。吃了还能安静会儿？你除了给我奶奶吃安眠药，还干了什么？刚才我打她了。他要是敢不听话，我就掐他；他吵，我就扇他嘴巴，一直让他不叫为止。他要是敢乱拉乱尿，我就饿他3天不吃饭。你就等着进监狱。你别想走证据，你个贱蹄子！我好心帮着丈夫治疗不死了，你想搞我？我弄死你！我来再吃。你没事？没事，小伤。我
们这群没良心的欺负我一个老婆子啊！你想好骗人你！这些话，你还是跟警察说。你就是同案你搞的那男人吧？我告诉你，他没爹没妈，还有这么一个老年痴呆的老不死的。你要是敢娶她呀，就等于娶了个无底洞。哼，我劝你啊，还是尽早跑了的好。你还是管好你自己，越人伤害他人，一定会被抓进监狱。你放屁！在这多少有仇人也没见过，你在吓唬我？你我操他了！啊，干嘛？这立刻安排奶奶做全面检查，确保没有其他伤势，请警方介入调查一事，还让柯乃理论公堂。是副总。哎，这又是谁？长得真俊，是不是我的孙女婿啊？奶奶，我们家冉冉啊，可真有眼光。我们家冉冉是好孩子，从小就懂事，你可不能欺负她啊，可得好好的对她啊。奶奶，您放心，他对我很好。奶奶，我向你保证，我一定会保护好冉冉，不会欺负她，也不会让任何人欺负她。好，好，你们好好的，等生了大盼曾孙，带回来让奶奶瞧瞧啊。不好意思，把你牵扯进来。没事儿，都是小事儿。我奶奶现在脑子不太清醒，她说的话也都是对。我知道，但是丽人，我跟奶奶说的话可都是真的。我发誓。副总，今天的事谢谢你，后面的事儿我自己处理吧。你可以。手又开始痛了。伤口没那么厉害，怎么会这么疼？付欣姐，你耍我？没有，哎呦，刚才是真的痛，可能是麻药过劲了吧？你怎么来这？你说呢？算了，今晚你住哪？不想折腾了，跟着你住。不行，这边有酒店，我带你去。哎呦，手又开始痛了，晚上要是没人照顾，事先声明，我奶奶家很小的。没关系，赶紧。你睡床，我睡地上。晚上地上凉。那你去酒店。你白天梦不在，我现在就可以回答你，我就是温柔。我也很庆幸了，不然无法想象你的凳子砸了之后，我会疯成什么样子。林冉，你在吗？周旭，他怎么来了？你紧张什么？周总不知道我们关系，你待在这儿别受伤。周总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听卓婷说你奶奶出事了，所以我赶过来看看。没事吧？没事，已经稳定了。谁家老板没事会追到同事家，还追到我家来，明显是别有所图。林冉，你家有客人吗？啊，没有，可能是风吹窗户的声音。我在路上想了很久，我觉得这件事有必要告诉你。什么事儿？是项目出什么问题了吗？我想说的是，林冉，我喜欢你。从你进公司那一刻起，我就注意到你了。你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，让我照顾你？林冉，你教我试试吧。啊，你怎么了？没事啊。周总，那个你怎么会突然跟我说这些？难道是我平时隐藏的太好了吗？我知道今天说这个事儿有点突然，但是我在来的路上都已经想好了，
我不管你是答应还是拒绝，我只想告诉你我的心意。你不用着急，你可以慢慢想。我爸妈他们都认识你，他们也很支持我追求你。如果我们两个能在一起的话，我相信不会有任何阻碍的。周总，我啊，既然奶奶已经好了，那我就先走了。你想清楚，告诉我你的决定。 꿈처럼 다가갈게 곁에 있어줘 琳琳，你没事吧？琳琳， 새 나누고 싶어 你没事吧？哎，你回答我一下，琳琳。 不行，姐。 펼쳐진 세상이 拒绝。现在。 는 반기죠 不行，姐，你凭什么命令我？ 그대 곁에 다가가 안기고 싶어요 너무 行，我自己出去找他。 哎，别人啊，晚上你睡出来。不想睡就给我滚蛋！要不是看在我奶奶的面子上，我今天指定把你扫地出门。怎么了？你放开我！傅行姐，你干什么啊？ 别人，嘴可真硬。早点睡。别人，你这样能睡着？你放心，你不点头，我不会讲究你。那你求我，昨晚是你求我。别说了。 怎么？今晚还想？不想。行了。早。早。你醒了怎么不清楚？大清早的，你这样怎么行？对不起，对不起。 嫣然，看来你睡觉爱弄动物习惯，这么多年还是没改，还是喜欢往我身上贴。这床太小了。医院那边的事我都已经安排好了，一会儿把奶奶送过去，他们就会认真检查。还有疗养院跟护工那边，我都托人找了。傅行姐，你这样只会让我觉得欠你的越来越多。 欣姐，今晚安排了你跟宁宁一起吃饭，姚阿姨他们也会来，正好商量一下你俩的婚事。妈，我不是已经跟你们说过了吗？我的婚事，你跟我爸就别瞎掺和了。嫣然，你不用有心理负担，帮我这些，只是因为我好，那就算我们两清了。 两清5年了，所有的恨都应该消散。我知道你把项目给心软的原因是因为我，谢谢你这1个月对我的照顾。你可以不用再自责，你所有的愧疚我都接受。等明天我把奶奶安顿好，我们俩就真的两清了。嫣然，周总，虽然你那天拒绝我，
也不用这么客气。以后下班时间可以不用这么说。这是应该的。那天没有下班，如果下大雨，我跟你道歉。没有，是你完全不需要把我追求你当成一种负担。哪怕最后你还是拒绝我，那也是你选择的权利。周总，你其实可以不用这样的。合适不合适的也要试过才知道。还是说你已经有心上思？那我就更不能放弃了。林冉，给我一个追求你的机会，你什么都不需要做，其他的交给我就好。哎，小心！迟早有一天，这些东西会让你身败名裂。副总，我们公司项目组计划周五下午出发去团建，连周末共计2天半时长。您放心，绝对不会耽误项目交付进度，还望批准。你就是这么求人？副总，我们公司虽然是乙方，但也是有尊严的吧？原则上，我们 C 软只要按时完成项目，你们富士集团是没有权利指管我。周旭就是这么教你对待甲方的。副总，不管您今天是同意还是不同意，我们周五下午都不能试出面。送给我。到，递去。张嘴。好点了吗？是不是发烧？你去团建的事儿，我批准了。谢谢副总。对了，副总，你要一起去吗？啊，我想您工作这么忙。去。易助理，怎么了？副总开会还没回来呢，我打算开车接他一下。那要不你给他打个电话，让他别去了。那可是副总，这从来都是他放别人鸽子，哪有人敢放他鸽子的？那要不你把车钥匙给我，我去接他。那边路线我比较熟，也会快一点。哎，林经理，你人真好。走了。帮我办件事儿，事成之后给你钱。事情办得怎么样？放心吧，龙岩没监控，今天13号有点雨，车动不了。就算他醒了的，也会堵死在山路上。这只是一场意外，恐怕他要死在这场意外里了。阿姐，你来了。你们人都到齐了？你是最后一个，不妨多喝一杯。一鸣，林经理，副总，林经理不是跟你在一起的吗？跟我在一起。你确定他去接我了？我把车钥匙给他了，我亲眼看他开车走了。阿简，林然可能是路上有事耽搁了，晚一点应该就到了。哎，副总，我先回去找人。现在赶回去，天都黑了，恐怕他也早就冻死了。林然，
林然，林然，林然，林然。多少？来，冉冉，感觉好点了吗？冉冉，你觉得我们还能两情吗？副总，林经理，你没事吧？去医院。是。林冉和傅行杰。果然，人见面也要见，这个都没弄死。阿姨，我知道阿姐为什么不娶我。周总，医生说了，你得好好休息。昨晚你被人送来的时候，身体已经接近室温了，要不是送来的及时，恐怕有生命危险。那段路没有监控，你的行车记录仪也被人删了，可能不太好抓人啊。不过幸亏副总及时赶到，就林然，我方便问一下，你跟副总是什么关系吗？我说你怎么一点机会都不给我？原来是这样，我明白了。周总，我跟他不用解释，林然，我理解。现在看来，富士集团的那个项目也是因为你才跟新人合作的。昨晚副总在这陪了你一夜，我来的时候他都还在。我看得出来他是真心对你，我也没什么不甘心的，说的心服口服。他昨晚在这待了一夜。今天早上公司有事才走。其实我本来还想冒你的头，说我在这陪了你一夜，现在看来完全没有这个必要。行了，你好好休息吧，下午的事你不用担心，把身体养好再说。谢谢周总。喂，怎么了？我奶奶在医院抢救。医生，我奶奶怎么样？眼下减肥可以，但现在年龄比较大了，那再有下次的话，就受不了。他怎么会突然病发的？而且他身体状况本来就不是很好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很多可能都会成为诱因。是我没照顾好。然然，你出来一下。怎么了？是有什么事吗？是今天早上啊，有个漂亮女人来看老太，我以为啊是来看她，就没当回事儿。谁知道呀，他们说着说着就开始吵起来了。她走了没多久，老太太就并发进抢救室了。她是谁？不知道呀，我没见过，就是长得很漂亮，白白的，头发呀长长的、卷卷的，穿的很精致。是她吗？是她。听说你又跟5年前那个女人纠缠不清，邢简，董事会召开在即，你别告诉我你真又和她搅和在一起去了。妈，你对公司的眼线还真多。谣言传的是一个个。真的只是谣言。当年你为了她可是跟你爸不过是穷人家的孩子，5年前我都没有喜欢他，5年后我更不可能去。林然，5年前的教训你果然还是记不住。
他怎么可能真的喜欢你？你以为他会帮你对付龙鳞吗？他们才是一个圈子的，你不是。林小姐啊，嫣然，在你没有完全接受我之前，我不会再让你成为他们的眼中钉了。副总，刚刚您消息来了，他们夫人在，又走了。不是在医院吗？林冉，怎么突然找我？说，你去找过我奶奶。哦，你想说什么？那天你走了之后，我奶奶就进了医院。小明，你到底跟我奶奶说了什么？我只不过是纠正一下她的混淆了。她居然说阿简是那个爷孙女婿，真是可笑死了。我不过就是告诉她事实，没想到她这么脆弱，不堪一击。我奶奶患有阿尔兹海默症，记忆是混乱的，你怎么可以？你知不知道你差点害死她？哦，那是他的问题，和我有什么关系？再说了，就算没这事儿，他又能活多久呢？我只是在说事实，不要赖在我身上。你为了父亲家，你简直疯了！什么代价？代价？什么代价？你是要报警吗？你有证据吗？有人愿意给你作证吗？有人敢给你作证吗？我保证，你找不到任何一点证据，就连照顾你奶奶的那个护工阿姨，你现在就可以打电话问问，看他愿不愿意给你作证。小宁，奶奶是我的命，你伤害了她，绝对不会放过。哦，我倒要看看你能把我怎么样。你有这个资本啊？你想高攀富家？林雅，你没这个资本，富家死都不可能接纳你。是吗？走还是有点子的。嫣然，刚才在办公室，我妈跟我说了。我答应给你一次机会，阿姐，我们重新开始吧。嫣然，你之前不是说过让我给你一次机会吗？当然，不过你得先回答我几个问题。你说。第一，我问你，你跟姚女是什么关系？我发誓，我跟姚宁清清白白。我喜欢她，从来都只有你一个人。傅欣姐，你到底哪句话是真，哪句话是假？演得不累吗？好，我信你。那第二个问题，如果我们在一起，你爸妈不同意，你会怎么办？嫣然，只要你愿意重新给我一次机会，我绝对不会让任何人成为我们之间的阻碍了。好，我答应跟你在一起。阿简居然真的被这个贱人搞懂，要是现在出去，恐怕还会更加殃。去你家还是去我家？对不起，刚刚其实姚明也在房间，我叫你过来是想报复他，但是后来我发现，不能报复去杀人。
我做不到，对不起，是我猎物。刚才的话，必须当我没说过。我知道。你知道？那你还……那你就接着练，练我一辈子。我甘愿被你练一辈子。不行，这是不是疯了？我是疯了，因为你才疯的。那天在办公室，你刚说老夫人说的那些话，有什么意思？你听到了？怎么？我就不应该听到？应该继续被你骗？不是这样的，你误会我了。你之前没有答应我，我怕他们会伤害你。5年前我没有保护好你，5年后不会再让你受到任何伤害了。冉冉，你相信我吗？如果你相信我，这件事交给我来处理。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和你的家人。阿简，你发的这个声明什么意思？什么叫不会和姚家联姻，还要取消和姚家的一切合作？把我们姚家当什么了？你把我当什么了？怎么？你们姚家花了那么多钱买我们富姚两家联姻的人口，我只发了一次声明，你就收了？阿简，你别告诉我说你都是为了林冉那个女人。你知不知道你和姚家终止合作意味着什么？你居然为了她拿整个富氏来赌，你是不是疯了？不光是疯了，简直是不可救药。妈，别叫我妈，我是你妈。现在翅膀硬得很，哪里还需要我们这2把老骨头？这个声明赶紧给我撤掉，然后立马召开发布会，宣布你跟宁宁订婚的消息。不可能！我要娶的丽人跟辽家人，我做不到。就那个林然，你昨天还告诉他是穷人家的孩子，你根本看不上眼。过去1天，你就跟失心疯一样，为了他都把富氏拿来玩。我儿子真是有出息啊！好一招养父的英伟呀！他是怎么勾引你的？没勾引，是我主动追求她回来的。阿姨，看你呀，就是被他勾了魂了。分手！我命令你立刻跟他分手。不好意思，这一次我绝对不会听从你们的决定。从小到大，我已经听从你们多少次的决定了？5年前就是爸跟你要求我跟林冉分手，这一次我好不容易把她追回来，我绝不可能放弃第2次。也请你们尊重我的选择。好，你不同意跟他分手是吧？集团总裁的位置你也别再做了。阿姨，我看阿浅就是被那个女人迷了心窍了。要么滚出富家，要么你就跟那个女人分手，和姚家联姻。你今天必须给我个答案。我已经说过了，林冉，我是绝对不可能放手。至于富氏，这么多年我做了什么，大家有目共睹。你想将我开除富氏，你想我后果如何？你这是反过来威胁我们了？富氏，你什么都不是，怎么选？我好好想想吧。阿姐，我不知道林冉和你说什么了，让你这么误会我、讨厌我。但是他接近你都是为了报复，他根本不是真的喜欢你。我是不是江湖？不许你再随便一次见面出现，不然别说姚谦了，就算你把整个姚家搬出去都跑不了。我现在可以明确的告诉你，林冉就是你要是再就别怪我不住不了解详情。
姐，你在说什么？听不懂。你去疗养院找没人监护，以及人证物证都有。你要是再敢耍一些小心思，动了你都该动的人，那么下一次就不只是失去和傅家合作的机会，这是我最后一次警告。问。情报，刚才傅行姐妈妈和姚宁都来了，在办公室里估计是吵了。他妈跟姚宁出来的时候脸都是青的。据说傅氏要把傅行简除名，逼他就范。就说你，傅行简。긴 밤이 오면 또 기대리도 네가 없는 날 한 번도 꿈쩍 없는 곳속을 医生跟我说，1周这个 깨워줘 그대가 他的声明是什么意思？字面意思，我要告诉所有人， 멈춰서 널 我们姚기다리고 있어 可他们要把你从公司除名。傅行简，如果以后我不是傅氏集团， 你是为了我，傅行简，你这么做，知道吗？知道。我说过，我不允许任何人再将我，即使他是我。这是姚宁去疗养院找奶奶的监控视频，以及所有人证的口供视频，证据交给你，你可以随时使用来还奶奶一个公道。至于所有的决定权，在你。你知道吗？我最近总是在想，如果当初我没有出国的话，我们的孩子是不是就不会有灾难？你也就不用承受这么多。只要我想起，我的心就会绞痛。我好像错过你太久了，太久了，以至于我现在跟你在一起的每一分每一秒，我都不想错。 긴 밤이 오면 또 길을 잃어 네가 없는 날 번도 꾼 적 없는 꿈속을 헤매 我总觉得像是在做。 깨워줄 그대가 없는 곳에 再说话。 멈춰서 我咬你试试。 好吗？好，很好，可能就证明这不是是真的。是啥意思？我想听，最近发现，不要，我就要叫傅行简，傅行简，傅行简，傅行简。阿姐。 真的不去复试？这段时间不去，工作了这么多年，我休息一下。你想去哪？我陪你去。还没想。我倒是有个地方想去，你能不能去？什么地方？我想去看到我的孩子。 这么多年过去了，都是你一个人去的，正好，我也有理由。
起去。谢谢。5年前，你和杨宁在美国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为什么你那时候没有在一起？算了，你不想回来的话，不用勉强。别胡思乱想，我跟他在美国，什么都没有。可是5年前，你确实是因为他才和我分手的。怎么回事？所有的资金流动都停了，赶快去查一下。这怎么回事？给富士合作的项目一夜之间全部黄了，这让合作方只认副一减副总，赶快过来去看什么情况？快去！经理，快点这个价钱不是200掉了。什么？经理，经理，经理！富士集团资金巨大负债危机。这个逆子，还以为这样就能威胁到我们吗？但是集团现在离了他，根本没法继续运作下去。这孩子短短5年，竟然能把富士牵得这么紧。非要我这个当老子的去求他回来。唉，事到如今，能有什么办法？看来他是打定主意，不想和那个女人分手了。以他现在的能力，确实不再需要通过联姻来巩固。你这是在干什么？冉冉准备下班了，我要提前把菜做好，等他回来。阿简，富士的情况你应该也已经知道了。集团现在陷入了前所未有的危机，所有的合作方都只认你，你得回去重新掌管公司。哎，我说过了，我不会再因为家族企业而放弃。我们说要你放弃他了吗？富士集团是几代人的心血，不能就这么毁了。我们可以接受林然，但前提是你要回到富士。要回去可以，那你没有不会再干涉和冉冉感情。我们保证。有时间把他带回家吃饭。这臭小子长这么大都还没给我们做过饭，现在倒是心疼起他媳妇儿来。那下次他回来，让他做给你吃不就行了？今天过后，这个项目就结束了。合作很是愉快。早知道接你这单生意，还能把人拐跑，我当时就不接了。不管有没有这个合作，他都是好好对他，要不然我可是会把他抢回来的。放心，我没这个机会。副总，这个你死吧！冉冉，傅姐姐，躲开他！躲开他！我才应该是，都是他抢走了我的一切！李然，你才该死！放开我！我是要价陷阱，谁打的我？不懂。阿姐，救护车！叫救护车！我们需要立即对他抢救，麻烦家属在外等候。阿姐，阿姐！你没事的是不是？林经理啊，这里都是最好的医生，副总肯定会没事的。5年前怎么了？5年前发生了什么？想跟我说什么？你知道吗？
你知道是不是？明明你告诉我， 5年前，副总其实不是因为姚宁才跟你分手的，副劳动者逼他的。如果不跟你分手的话，就会让你消失。所以副总才借口跟姚宁出国的。我问过他，傻瓜，为什么不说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 傅行简，你一定要醒过来！你醒了？怎么不想我醒了？你敢？5年前的事，季明都跟我说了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本来想项目结束就告诉你的，没来得及。最后，我们复试能有现在的成就，都是大家一起来的。还希望各位对我们复试有兴趣的朋友们，一起来到我们大家庭中。好。 老公好帅，好帅，好帅！喂，姐妹，副总可是位成功人士，可不是你的爱豆，别搞饭圈那一套，还老公老公的。啊，他是不是在看我？天呐，我人快没了！副总分明是在看我。好了，现在是我们的互动环节，大家有什么疑问可以通过举手来提问。我还是去外面等他比较好。 学长，听说你还没有结婚，也没有女朋友，请问你喜欢什么样的呀？我是没有结婚，但是我已经有女朋友。那他今天来了吗？来了，不过他有些害羞，已经走了。我操，刚才那个女人不会真的是副总女朋友吧？今天还是一个特殊的日子，是我向他求婚的日子。 演讲这么快就结束了，不是说还要和学校谈捐赠的事吗？我让一鸣去接下了。嫁给我，林然，嫁给我！我愿意。林然，你愿意重新嫁给我？